大家好，欢迎收看一飞 X 新人说，我是牛牛。大家好，我叫花生。那个自恋的啾啾终于休息了。是的呢，可以好好主持啦。这最近太热了，我都没出去好好运动，整天吃吃喝喝睡睡，都快胖成猪了。牛牛，这话我要替猪打抱不平，猪可一点也不胖。猪不胖？哼，我可是第一次听到。你不信？我们去街上问问大家，猪到底胖不胖？宠物冷知识，我问你来答。因为它吃的多，它太胖了，它就很胖，长得有点胖胖的，肚子因为很圆很大。家猪的体脂率通常在15%，而其余品种的猪平均体脂率在18.2%左右，最低的甚至只有9.3%。而我们人类以男性来说，标准体脂率在15%左右，女性在25%左右。不过，猪看上去胖胖的，是因为它的身体构造，再加上它生活习性好吃懒惰，让人误以为它是肥胖的。要知道，15%的体脂率，那可是男神的身材。现在才知道猪是一点儿也不胖。以后还是多运动吧，锻炼出好身材。我也是没办法呀，天气太热了，我根本不想动。不想动，就在家里和主人看看白老师上的课吧。上课铃声响起来。养宠小妙招，你教我来学。大家好，我是一飞老白，这位是汪汪。今天我要给大家讲的是，我们带狗狗外出，狗狗碰到它讨厌的人就会叫，这个问题该怎么办？那么这个问题呢，可能有2种原因，一个你的狗狗有焦虑症或强迫症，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很可能你的狗狗有行为问题。那么这个行为问题呢，就是每当狗狗碰到讨厌的人，主人就会去安慰它，就会去抱它，所以这个行为加强了它叫的这个行为。那么如果你的狗狗是有焦虑症和强迫症，那么建议你尽快的到宠物店里面去医治治疗。如果是行为问题，那么我们要进行行为规正矫正训练。怎么样训练呢？我们可以把狗狗拴在树上，让它讨厌的人到它身边来。当它出现叫的时候，主人一句话不要讲，转身就走，走得越远越好。待狗狗安静以后，也就是2分钟以后，你再回到狗狗身边，反复的练习，直到狗狗不叫，我们再奖励它，奖励它，奖励它。这个方法训练很管用，每天5分钟，一般2到3天就能够解决问题。这个就是老白给大家讲的方式方法，谢谢。我可不管，反正我遇到我不喜欢的人，我还是要叫。在脾气这块，我强都不服，就服你。我觉得我想做的事儿，没人可以阻止我。照你这个架势，应该用哪吒的台词说：“我命由我不由天。”这话我喜欢。你知不知道，你这样的行为是会给你的主人添麻烦的，懂事点儿。节目的最后，带大家看看小丑鱼吧。今天小趣要跟大家介绍的主角就是《海底总动员》中尼莫的原型小丑鱼。小丑鱼是对雀鲷科海葵亚科鱼类的俗称，并不是指它们长得样貌丑陋，喜欢栖息在珊瑚礁与岩礁之中，常常与海葵、海胆或者是珊瑚共同生活，所以也被叫做海葵鱼。这种共生关系十分神奇，小丑鱼表面特殊的体表粘液可以保护它们安全自在地生活在海葵之间。也说大鱼攻击的同时，还能用海葵吃剩的食物残渣填饱肚子。而对于海葵来说，小丑鱼不仅是勤快的清洁工，还能充当捕食的诱饵，吸引其他鱼类靠近，各取所需的恰到好处。别看小丑鱼长得一脸呆萌，是个与世无争的性子，其实它们的领域意识极强，俨然是那种面对房产六亲不认的类型。要是一个大型海葵，它们也会允许偏间里住几条幼鱼。当家做主的是体格最为强壮的雌鱼，它和它的对象占据主导地位，除了整天等着收租，还会欺压其他成员，让他们只能在小角落里活动。好啦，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抖音搜索 X 新人说萌宠栏目，关注我们和我们互动哦。拜拜。